调解之前，我们的当事人之一李先生，他独自坐在沙发一边，另一侧坐着他的妻子徐女士和陪同而来的姐姐。我们注意到，面对近在咫尺的妻子，李先生只是不时的偷瞄，却不敢去靠近，显得很小心翼翼。可是调解开始之后，我们惊讶地发现，一旦和妻子面对面，明明想求和的他却突然变成了斗士，对妻子各种不满和挑剔。他抱怨妻子爱钱多过于爱老公，把我的一年三百六十一六的不让我回家，直呼自己被利用，这是19年都在利用我，我觉得这没有一点那个情义嘛。他甚至还怀疑妻子背叛了自己，背叛了婚姻。有人替我碰到他带着一个男的，我就想砸一个镜头。可是面对他的种种控诉，姐姐忍不住上场为他发声。他是哪种人应该了解。调解员胡建云也用一句话为他站队。他在这个家里面，请问开心的东西在哪里呢？他等了。纷纷扰扰19载，为何他读不懂他的心？说句心里话，我真的舍不得他走。你不要去指责着说，你知道吗？而他又该如何留住他，把他带回家？调解即刻开始。有问题来调解，来调解没问题。欢迎收看江西卫视金牌，欢迎本场调解员胡建云，欢迎胡老师，欢迎观察团各位成员，欢迎大家，欢迎双方当事人，一位是徐女士，一位是李先生。我们了解一下两位当事人有什么诉求，什么问题需要解决。我就是解决了夫妻矛盾问题嘛，希望他不要对我这样冷淡，回家去。什么叫做回家？他是在外面做事嘛，2年给我分析都没有回家去，是完全不回来的是吗？回来的2次是这样的，春节在家里度了2天，大年初二就跑出去了。偶尔回来也无非就是落个脚就走了。啊，是。他在清明节到家里有交流吗？这两次我就说你第二出去嘛，他是坚决也不回来，我就心里很不是滋味，他就是要离开我嘛，但是驾这个机会嘛。我反对。去年差不多端午节前吧，我就在这个阿姨家工作，我是在做钟点工，包吃包住的。这个工是在外地吗？就在这南昌。就在南昌。这么近？到我们家只有2-3站。有时候晚上那个医院里面也有护工嘛，哈，一个晚上有时候150，有时候200，我晚上有时候也出去做事了。那挺辛苦的。辛苦也没人理解我。我的诉求是离婚，过不下去。所以对于他提出来的希望你回家这一点，你是不考虑的是吗？不考虑的。徐女士说，她不回家是为了忙工作，因为现在的她急需挣钱养病。好多病，现在要用钱看病，结石，还有血压高，还有血糖高。你说我要赚钱治病吗？他赚的钱吃饭或打扫看病，钱就没有。我不出来打工，他是养得了我吗？就因为这个原因。是啊，现在金钱对我来说很重要的。完全是说的有嘛，是不是经济原因？他是外面有外遇。李先生告知我们，妻子不回家甚至要离婚的原因是妻子有了二心。因为在去年妻子外出工作之前，他就发现了很多不对劲。他半夜3更那个男的跟那男的打4年呢。你怎么知道呢？就在我身边了。朋友也有可能啊。朋友有可能，也不可能在半夜3更打电话。时间点太奇怪了。这个交流是正常的吗？不是不正常的了，他有说有笑。你觉得这个问题很大？是，他没有给我解释。孩子一个男的打4年，叫他晚上出来。然后我接到了，他没有在身边，看到我接了4年嘛，马上就把那个男的4年删掉了嘛，这样的，怕我发现他。你接了没说话是吗？哎，我接了，我就问你，我说你找他做什么？这样你挂掉了，他也不给我交流。电话是朋友打过来的，因为我是这个钟点工，随时都有事做啊，有人家做2小时、3小时，还有打搞卫生顶天的。男性半夜，那是我一个朋友，他妈妈生病，以前我也在他家做事，晚上12点。怎么会这么晚朋友找你呢？
他妈妈发烧生病，他还想回去做啊，他没请到人呢。需要半夜吗？他说明天你过来呀。你认为人家是很着急？是啊，当时听到我说你可以进来问我啊，他根本就没问我。第二次呢？他也是跟我一样做这个的。他问我在哪里做事，我就跟他说在哪里做事。隔壁他过来，你知道他这个人反应有多重吧？你为什么要删掉呢？我不删掉打过来，他又是反应，我还不如删掉呢。你是避免什么掉啊？他怀疑。是啊，我现在做事也是躲着他。我真正有这个，我手机不跟他握着，你能接到我视频到吗？嗯。我回来我不会说好，你不要跟我打视频。还有是，他说的我也晚上我是出去走路锻炼身体，我就知道他的情况，他坐在旁边给人家打电话聊天。还有是呢，他也是说到外面去走路，我就抱着孙子到也到外面去走。有人替我碰到他，带着一个男的走那个巷子里面走出去，带着我孙子，我说我到前面去，我就抓想砸一个镜头，我孙子就不信，后来就没砸到。都是你不认识的人，不是你们的。都是我不认识的人，在昆达拉毕影，他给带着一个男的。你也不敢肯定是不是同一个人。是，我不敢肯定。根本没跟哪个一块走，外面走路的人多少啊？你盯到你怎么不过来搀着我呢？怎么不过来问我？丈夫的怀疑在徐女士看来根本是无稽之谈，不过这已经不是第一回了，因为从结婚第二年开始，丈夫对她的不信任就已经表现出来了。结婚第二年就开始你怀疑我外面有外遇。那么早这个怀疑就有？是啊，就是回来我在上厕所敲门，敲久了一点，开晚了一点门，他一进门就是柜子里面、床里面、床底下到处看一下，也不说也不干嘛。我是到你家里去做贼啊。那你是找什么呢？你觉得他在干什么？他就在家里找人。你是觉得他就是这个意思，认为你藏人了？是啊。你没有问他一句吗？说哎，你在干嘛？我问他有什么意义，问他他也不会解释啊，他就会说我丢东西我找东西啊，我心里就不好受。你这样不相信我，你为什么还要跟我拖下去呢？之后两个人也没有什么交流，也没有说明白为什么这样。他也没问，我也没说。他说我到处找，那个身份证不见了嘛，我就到处找身份证嘛，到那个到了柜子里面，那个衣服里面都到处找。我都还问了他，我说我们那个结婚证怎么不见了？他说我也不知道。你知道当时他是认为你在怀疑他吗？我不知道，他没给我解释啊。他说他问了你在找什么，你不说话。他没有问我，根本就没有问我。但有一个可以肯定，就是当时大家谁也没说什么。是是，所谓的怀疑就这么放在这儿了。是。那不止这一次啊，到那个学校去做事，那里也是包吃包住过来别家，人家别的老公都没来，那里又没有住的，他一个星期有时来两次，有时来一次。我跟我大妈在那里做事，晚上都跟我大妈睡在一起。你觉得他为什么会这么频繁来？我也不知道他什么原因。你不好好工作，你坐在窝里在干嘛？人家老板都在说，你再这样你就不要做了，这里不是饭店，这是工作。 那你有跟他聊聊吗？没有聊，跟他聊也没用。一个星期来看你两次，为什么你不会觉得，哎，我老公还挺舍不得我的？那是好年轻吗？那是为了赚钱了，你天天跑到这里有意义吗？你不认为他是因为想你，你认为他是只是怀疑你？是啊，他但是知道你在哪里做事，隔两天就跑到你那里来。你很烦他这样是吗？是啊，说了我一个星期要去几次，那不是他造谣的。我就在那个师大那个附近做事，到那里很近嘛，我就经常晚上我会到那里去嘛，看一下他。那个时候年轻的时候是肯定会去看一下他。你是想他了？是。你知不知道就是他对于你经常来这个已经觉得不太好了，这个你知道吗？没有告诉过我。老板在说，我就不会去了。他都是他编造的，你知道吧？李先生认为自己的频繁探望是一个丈夫对一个妻子的正常关心，并不是监视和怀疑。但是他的说法很快被徐女士推翻。徐女士说，结婚十几年，不管她是在家做家庭主妇还是在外务工，丈夫的怀疑就从不曾间断。就比如这一次外出打工，为了防止丈夫又像以往那样动不动就来探望自己影响工作，她便有意隐瞒了自己的工作时间和地点。但没想到丈夫却背着她搞起了暗访。
我老兄跟他说我在那做事，那个下午就到这来找我，他就躲在楼下没有送人。第二天早上一大早又躲在那里，刚我那个阿姨的叔叔就下来了，他就问他你家是不是请个人做事，他说是啊，就说我的名字，他说是啊，他是白天在这做晚上在这做吗，那大叔说是啊，我是订了合同的，有时候晚上也会出去到那个医院里面去了，那个医院里面起护工了，我也会做一下了，有时候做通宵，有时候做半夜了。他也到那个楼下问了那个阿姨啊，阿姨也跟他说了，去求证是吧？是啊。那个大叔回来就说你老公在下面躲在楼下，都没有跟你见面。没有啊，为什么不装呢？直接找我说呢？你不见我是啊，有躲着我，我怎么找你说呢？你是有不放心吗？是心里不放心了，在外面有万一，我心里肯定不踏实嘛，现在。虽然经过多方打听，并没有发现什么异常，但李先生还是一口一个外遇，毫不顾忌地将脏水一次次泼向自己的妻子。这不禁让主持人都疑惑了，到底是什么让他对自己的妻子这么的不放心？你有感觉到，就从结婚以来，他对你的感情或者跟你的关系是什么样的？你我一直是很冷漠。所以总体来讲，就是因为你看到了他很多异常，或者说你觉得很冷漠的行为，让你心里不得不产生怀疑。是是是。你找到的原因就是你肯定在外面出了什么事儿，你才会这个样子。是是是。那你所说他对你的冷漠是指什么呢？在日常生活中，我们经常会停工，停工都会回去，回家是好不容易回来了，他就这样吵的，唠了唠叨，说我不愿意做事。一个角度，你说是他的夫妻，其实我是他的谣言树。给你结婚18年，还没给你在过在一起过18个月的夫妻正当生活，是很有意见的，就是不肯我不让我回家，好比巴不得1年365的不让我回家，他一直是给我对我这样的。他会觉得挣钱很重要。哎、啊，是是。而你觉得挣钱之余回家也很重要。是啊是啊是啊，夫妻之间嘛是吧？怎么不回来了？停工没有事做，肯定会回去一下了。他就是他的。在外面赚的钱我全部搞给了他。你一年能赚多少？他说我没有赚到钱。一个大家庭在南昌立足，你说一天有多大的开支？妻子的评价让李先生很不忿，他告诉我们自己是个包工头，一年工作下来挣的不算多，但也不少，足以维持一个家的正常开销。十几年来他在经济上从没亏待过妻子。就比方说几年前妻子腰间盘突出，他不仅花重金给妻子做手术，还没日没夜的贴身照顾。三次手术的大手术已经花了8万多元，包括治病花了10多万元，三次手术呢我都在那里扶手他。李先生认为无论是经济上还是感情上自己都做得很到位，可是反观妻子，在他做手术需要照顾的时候却显得毫不在乎。我一个那个小小的手术，那个疝气啊，09年我都说我是一个顶梁柱，我不能动手术，动了手术这里要花钱，要时间来休养，家里顶不动，没有来年家里生活不下去，我就一直忍一直忍，忍到去年下半年那个年4月4日，我才通过这个手术。他都不会问了你一下，他知道吗？他知道啊，他知道都不会关心你一次啊，就没当回事儿啊，他没有当回事。这次做手术他的表现是什么？不是我的两天就跑了，第三天就高烧，都是我一个人在那里临时。医生说你这个要小心了，不然的话会送命的了。妈，第四天我就能去那个出院回来，他都不会打电话问了我，你不来关心我一下，你问都不问了一下。有这样的女的，我觉得这没有一点那个情谊嘛，彼此之间都会这样涌泉相报，你这样关心都不关心我一下。你这样做是妻子的道理吗？我没关心你，你在医院住院我没去吗？我在医院回来你不是好好的吗？我回来的时候排骨东什么菜东西都买放在冰箱里面，我说菜在冰箱里面你就自己弄一下，你动了手术钱动完了，家里还有急事吗？家里没有钱，我不赚钱生活怎么办？不赚钱，他刚才讲你就是待了家待一年我都养得你起，待2年我都养得你起。不说话，不要说那些话，你还说这样的事。他刚才讲了一句话，就是忍不来但是关心可以到的，关心都没有是为什么？我一天到晚我也忙啊，你自己这么大年纪，我在医院你没出现什么事啊？你是觉得在这个时候我做好一些基本该做到的是啊就可以了？是啊。而他所想要的就是一个妻子
甚至是一个家人的这种嘘寒问暖，在你这边看来是没必要的，是吗？是啊。他刚才说的是他对你是很好的，你是什么感觉？我那动手术他是对我很好啊，我那个时候对他也不差呀，现在他通透了我的心，我不想跟他过。一是这个钱的问题。是啊。二是怀疑你的问题。是啊。你既然不相信我，你就不要跟我在一起啊，要跟我在一起你就相信我。徐女士认为不信任是他们婚姻最大的杀手，这也是她厌恶丈夫想要离开的原因。可李先生觉得这是妻子在为自己的薄情寡义找借口，妻子的分开其实就是变相的抛弃。他是利用我，在利用我，这19年都在利用我。李先生说，当初他是头婚，徐女士是二婚，带着一个12岁的儿子，是他一手把继子养大，还帮他结婚成了家。现在妻子看他年老体衰，没有什么利用价值，才要离开他。否则他无法理解为什么19年来妻子除了让他挣钱还是挣钱，却很少在情感上满足他。对于他的揣测，徐女士感到很不可思议。我对你没有付出吗？我10多年的青春到哪里去了？徐女士说，除了和前夫的儿子，她和李先生还有一个共同的小儿子，现在已经18岁，即将大学毕业。她承认在抚育两个孩子方面丈夫是付出了很多，可是这么多年来她的付出也不比丈夫少。既然两个人都在付出，可为什么还会过不好？到底是什么在破坏他们的感情呢？此刻坐在场下的姐姐忍不住想上场。不要说两个人的感情，就是你的问题，你知道吗？自己的老婆也过了20来年，为什么说有外遇？你觉得是他的这个怀疑破坏了他们的关系？哎，就是这一点点。他是哪种人应该了解。一来的时候我就也说过他，两个人吵起是被吵，但是这种话是不可以说出来，说出来每个人心里都不是滋味。他就不相信，今天来的时候我也说了他，我说你来的时候为什么不走进我们边靠近，为什么要走得我们远远的？我不认识吗？你老婆不认识吗？都是很亲近的人，为什么一个人逃避到那边去？你觉得这能说明他什么性格特点？他是无所谓，他通过怀疑来表现他的在乎，但是另外一方面他的行为上又没有看见他有多在乎，是吧？是啊，是啊。他表达他的在乎表达错了方式。哎，这个方式表达错了，反而这个方式是让伤害了他的。是啊，就是说不是这样的道理。除了这2-3年，在这之前你觉得他们过得怎么样？都不算好，我就这样说，不管怎么说过下去就可以了，能把日子过下去，其他的不要强求那么多。是 啊,、哎、是啊，我说还有一个儿子还要依靠你们两个，你们两个人产生这个矛盾，你想一下18岁的孩子怎么去找老婆？妹妹说的就是她觉得她好像对家庭不够负责任啊，很偷懒啊，这一点姐姐觉得呢？她给我说过，我就说算了，难过下去就算了，她猜就让她猜，反正她自己不是这种人就可以。对于离婚还是不离婚这个事情，姐姐是什么建议？我不希望，如果你两个人离婚，你们两个人这个你自过自在无所谓，但是孩子那是向天看了，很难哦。你怎么想呢？我过不下去。我是意思就是一起过下去。我儿子现在18岁了，马上就成家了。你这样闹离婚，抗爱的小孩啊，不是抗爱的我，是不是？还有意义吗？我跟你在一起没有安全感，你这个炸弹随时会爆炸。我这20年对你怎么用？20年前不是这个样子，以前不是这个样子。看得出来徐女士已经彻底失去了信心，而李先生也不肯轻易放手。那么面对这段被怀疑和冷漠所破坏的婚姻，调解团队的老师们会如何支招呢？李先生，我以为你这么笃定地认为徐女士婚外有不忠诚的行为的时候，你是有一定证据的，但是你除了说你带着孙子看到他和一个男性一起走在这个巷子里面之外，你没有任何的这样一个切实的证据，而且你还去调查了包括他工作的雇主的家里，也是证明了的确徐女士是在工作，没有其他的一些和他描述的不一样的事实存在。那么为什么你现在还这么固执的肯定
他一定做了对不起你的事情了。在这里面我觉得这一点你自己是要去反思的，你这样第一显出了你对徐女士的一个过度的猜忌，另外也显出了你自己的不自信。所以我也能理解徐女士说你好像在工作上面在赚钱方面没有去很花心思，因为人的精力有限，你把自己的这种猜忌的这种心思全部放在了徐女士身上，那么你在赚钱这一方面肯定谋划的就会更少一些。我希望你可以真正的去面对徐女士她的工作，真正的和她做到一个好的沟通，否则你们两人感情就会切断的，你们两人之间这个感情是无法流动起来的，这个家庭也会很难这样维持下去。在你们二位的这个婚姻当中，两个人的心好像从来没有连在一起，一直都是各过各的，一直都是自己在思考自己的问题。徐女士自己为什么会感觉这么痛苦呢？很明显的一点就是徐女士对于李先生是有防备的，很多问题发生了以后我们不去沟通，我们选择的方式是什么？避开，避开了以后这个问题就能解决，但是能吗？不会，避开了以后反而加剧了李先生的这个怀疑。那李先生会去指责对方，提出我自己对这件事情的不满，我会去怀疑对方，我甚至会去攻击对方。你的这个做法，你的这个方法反而促使了徐女士对你越来越远离，他对你的防备就越来越厚，越来越强。那两个人都是不太善于去沟通的，心里边有什么话都是不知道怎么去说的。你们的这个婚姻能走到一起真的是很不容易了，都是需要两个人对生活有莫大的勇气才可以组建你们这个婚姻，才能可以走进你们这个婚姻当中。但是走进这个婚姻当中以后，我会发现两个人好像都没有方法，都不知道这个婚姻接下来该怎么去维护。男的不知道怎么去爱一个妻子，而妻子不知道怎么去关心一个丈夫，结在两个人之间的这个坚冰它慢慢的随着十几年的这个婚姻生活它结得越来越厚。到现在来怎么办呢？徐女士提出的方法就是我们俩不要过了，离了。那李先生自己呢？你自己不想要离婚啊，不想要这让这个婚姻散掉，还需要你在想到看到问题的时候，想要去调整的时候，你持之以恒的去做出好的事情，做出对你们婚姻有利的事情，那么你这块坚冰才会慢慢的融化，你们两个人之间的心才能慢慢的去看到彼此，才能慢慢的靠近。徐女士，李先生，我始终有一种感觉，李先生他在这个婚姻里面他投入的是一种初恋般的这样一种热情，然而在徐女士你身上我却看到了你曾经的这种婚姻的创伤带给你的沉重、疲惫甚至失望，所以你们在对待婚姻的这种态度上其实也是失衡的。徐女士，你要正视一个现象，李先生他其实是一个很愿意回家的人，他对这个家庭他一直是很愿意去付出，很愿意去靠近，他每一次愿意出去去工作，去为这个家庭去尽他努力尽他能力的时候，他是希望我能够去给这个家庭去带来什么，给身边的爱人，给徐女士你去创造什么。所以他每次出发的时候他都是很热情的，他每次回家来的时候他也是很期待的，哪怕我带来的极少的这种工资，我在家庭里面是否能够得到认可呢？能够获得妻子的赞美呢？很遗憾，徐女士，你没有认识到这一点，在你这边更多的是指责，更多的是冷处理，他每一次尝试的靠近到你这边来说，都是你一次又一次的这种远离。对于一个愿意回家的人来说，如果他有家不能回，他有人不能爱，那李先生他就会解读，是不是你很嫌弃他，他就会越来越自卑，他就越要去证明，他会觉得是不是你在爱别人，所以他就会怀疑
他是怀疑你外面是不是真的有人，即使是一点微乎其微的现象的时候，他都会去放大。你看，李先生他在很多地方他做得很好。徐女士，这个时候他在走近你的时候，能不能换一种方式？嗯，拿到了。停止我们的这种情绪，给我们对方都有一个这样修复关系的这样一种尝试。我现在恨他，恨透了他。徐女士，咱们啊，冷静的、客观的来评估一下自己的婚姻啊，不要着急去坚决的说离婚。我们来分析一下：第一，这个男人其实是很需要你的，他在感情上其实格外的依赖你。你也明白这一点，他只是想过一种非常简单的老婆孩子热炕头的生活，然而这一点他都成了奢望。他又是很简单粗暴的一个粗老爷们，不会用很多温柔细腻的方式表达，而且他选择了最糟糕的一种，那就是他用泼脏水的方式。他其实是想提醒你，让你能够懂得他内心真实的需要。他需要你在他的身边，他需要你的感情，就在他身边他就踏实。你可能也没有理解到这一点，你告诉我们他在到处求证，抓你的把柄，抓你的现行。但我解读到的是他在到处求助，希望得到别人的帮助，用他自己能够你不愿意跟他交流的一些事实去说服自己，去相信你，去理解你，去懂得你。同时你看你的三次大手术，他也是尽心尽力在照顾你的。他为什么这么做？其实是他内心的投射，因为他唯愿你能够感受到他的这样一份真心实意的付出之后，在他以后有什么样的一些困难的时候，你给他一点感激和回报。然而在他的手术的时候呢，确实你只是在尽义务，你不如他那么有感情有投入。我觉得你们之间应该有更多的一些温度，而这份温度是不是我们女性能够更多的呈现去照射出来。提醒一下李先生，虽然结婚这么多年，但是从你们的生活轨迹来看，沟通呀，在一起生活呀，情感这一块基础不牢。你这一边怀疑又来了吧，惹他感觉到很烦躁，他会觉得什么呢？跟你在一起心靠不拢，然后生活都不舒服。虽然你不是说没有花钱在他身上，你也花了，但是这个家一直在经济上有很大的问题，就是不仅仅是生病要钱，生活要钱，所有这些钱在这个家里面并没有得到很好的准备规划。这个家需要你们俩同时去赚钱，那他这一边呢，一方面要去赚钱压力很大，一方面又要面对你的怀疑，所以他就觉得这么多年来特别累。他在这个家里面用什么来告诉自己跟这个男人继续生活下去会很开心呢？请问开心的东西在哪里呢？你们这么多年是渐行渐远，所以说摆在你李先生面前的困难是很大的。但是我也要跟徐女士说几句话，可能因为你过早进入到婚姻，又遭遇了上一段婚姻的不幸，你的心情一直来说有两个特点，一个是不安全感，一个是随机应变，但同时确实也没有给让你心智成熟起来，去明白婚姻是怎样，家庭是怎样。你也看一下李先生他的优点在哪里啊？一个，他真的是这么多年来一直就喜欢你，虽然这种喜欢里面可能包含着他的一点自我。第二，有一些事情证明他不但喜欢你，而且愿意为你做他懂得的事情。要注意这个问题，就有一些东西他是不懂，但是他懂得在他的范围内，他能理解，他能做到的，他做对你还是不错的。是在你生病的时候他对你的照顾，如果如他所讲的话，很用心的，很难得。他可能不会那么浪漫，他可能不那么体贴你，但是从对你的孩子的照顾，从你生病，从他对你那一种带着骚扰性质的喜欢，都能证明在他理解的范围内你是很重要的。今天说我一定要离开他，那我就在想，那你离开他之后你要一种什么样的生活呢？你要明白你需要怎样的感情，需要怎样的家庭。幸福它应该是永远都应该是稳稳的，不应该是毛毛躁躁的啊。所以我们静谧室好好想一想。
调解员胡建云从双方的角度各自做出了提醒，而徐女士在听完大家的发言之后，也在密室里向观察员老师吐露了她的心伤。我有心里也好痛，有把我死，我无父无母，无兄无姐，这个姐姐是我结拜的姐姐，我八岁我妈妈就死了，十二岁我爸爸就死了，我在外面捡垃圾过生活都过了，我也想给一个孩子完整的家庭了，你我子弟分我好受吗？我也不好受。哦，你是一个孤儿吗？很小就没有父母吗？很小就是孤儿。你在哪里长大的？十二岁就是孤儿，在一个阿姨家里。说句心里话，你不容易走过来。徐女士坦诚，小时候的经历让她从小就没有安全感，再加上前夫的突然病逝，对她的打击就更大了。我儿子的时候，十二岁的时候，他在外面也是在工地做木工，突然之间那个血管爆炸，突然之间打个电话回来，我自己都不知道得面对自己怎么干，还有个儿子怎么办呢？我老公快要断气的时候，还拿了我的手，就紧紧拿着我的手。我管真好，跟儿子怎么办呢？婆婆公公年纪又大，跟我说，要是我走了，我这个儿子就成不了家。徐女士泪如雨下，她承认当初和李先生结婚，确实有一部分原因是为了大儿子，但是她也是真心想和李先生过日子。或许是因为种种不幸的经历，给她留下了难以磨灭的伤痛。所以她才希望丈夫和她一样全力以赴去挣钱，因为钱才能带来安全感。但是在廖喜玉老师看来，赚钱固然重要，但也应该看到丈夫的付出和内心的渴求，生活要向钱看，更要向情看。所以你不是排斥，也不是厌烦，你是真的是有些事真的是无法启齿，是这样的吧？刚才在现场你哭的时候，他拿着餐巾纸过去，你对他的那种排斥，这个要注意一下。我现在见都不想见到他。他没有做什么很过分的啊，没想见到。你就说他怀疑你，我跟你讲，作为一个男人，他也还是正当年，是不是才五十几岁，对吧？一个男人就过着一个完全没有妻子的生活，有妻子等于没有，没有离婚也等于就是离了婚，一个人孤苦伶仃的在家里吃喝拉撒都要需要自己，他也渴望自己的妻子能在家里能陪伴他。他为什么会跟踪你？为什么不信任你？你知道吧？他会觉得我的老婆年纪轻轻的，对不对？为什么他宁愿要工作不要这个家？你们两夫妻可能这种沟通的模式南辕北辙。这个男人我看得出来，他对你是有爱的，他是不是不会表白？这个男人对你儿子好吗？蛮好。你的孙子孙女是他带，他回家是他带。我们作为一个女人，我们也要有感恩心。廖喜玉老师试图引导徐女士看到丈夫的好，理解丈夫怀疑背后的担忧与不安。而另一边，武运老师也针对李先生的猜忌提出了严肃批评。你付出的就是你觉得照顾钱你都做了，是，对吧？但是他要的信任呢？你给他泼的这些脏水呢，足够摧垮一个女人。你知不知道你这样做其实是很伤人的？以前根本就没有这样过。随口说的一句话，随便的一个判断，于他而言就是一座山压下来。一个女人包括你自己其实也会很珍惜自己的名声，所以以后这样的一些武断的带有侮辱性的一些批判、指责、评价，学会不要轻易地往外说了。是的。在吴云老师看来，李先生虽然给了关爱，给了钱，却没有给妻子最在乎的信任。而除此之外，他的表达方式也不讨喜。你都是在说他怎么怎么样，他过分，你能不能稍微柔软一些啊？因为一个好妻子是靠好丈夫滋养出来的，他在雇主那儿都能得到好脸色，都能得到好评价。如果你总是在指责他，就像今天的表达，你在不停地发牢骚，说他这不好那不好，那他在你身边存在就没有价值和意义，他就转身走。你要意识到这个事情的严重性，如果要改，如果是希望能够调整，那我建议你首先态度上诚恳一些，你不要去指责着说，你知道吗？说句心里话，我真的舍不得他走。李先生承认自己很爱妻子，也愿意做出调整和改变。那么徐女士是否愿意回心转意，再给丈夫一次机会呢？此时一直在和徐女士沟通的廖喜玉老师带来了一个好消息。他说他为什么去赚钱，知道吧？
他说在这个家里有3000多，有时候晚上出去赚点钱大概就是4000-5000。他说他每个月自己可能用1000多吃药，他说上大学时候都是腰间盘突出，他说他十斤的东西都搬不了。他说这个叔叔叫他不要出行啊，你听我讲完全的生命。那他也就讲了，他说把这今年做完，因为他也担心你的身体嘛，他订了2年的合同，这就还有1年，他说这一年一定要做完。做完了以后我就建议他做一份什么呢，8个小时的工作，早上去晚上回，就可以回到家里。我都建议他就是完完全全坐在家里休养。那么密室调解的最终结果如何，李先生又是否能为他们的关系缓和做些什么呢？让我们回到现场。现在密室已经结束，回到场上看一下两位当事人对于自己的婚姻问题做出了什么样的决定，有什么想法。我当时还是想跟他分开，他不要这样苦苦逼我跟踪我，不信任我。你的意思是大家先分开一段时间再慢慢看是吗？是啊，你想我